如果你的缺氧程度不是很严重，那我们就考虑直接做手术。这么个小问题还动手术啊？奶奶一听就上头了，平时偶有感冒睡不着，随便就治好了，怎么这次医生一看就要做手术？那么严重啊？不可能！孩子奶奶严重怀疑医生的水平。做手术这个安全不安全系数到底有多少？难道就没有别的办法？其实很多你以为的小事，对孩子来说是大事，甚至是致命的。孩子呼吸不畅，晚睡打鼾，睡眠质量极其不好，已经持续1年多时间了。很多时候只能母亲整宿的抱在身上，夜夜难眠。医生再一看，发现胸廓都已经变形了，这是典型的重度鼾症，医学名称叫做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症。它可能导致孩子精力恢复不够，影响发育，或者白天多动，无法集中注意力，情绪焦躁。手术还要在孩子血氧正常的情况下才能做。假如孩子晚上睡眠很差，血氧很低，那就不是手术那么简单。经过医生的耐心解释，家长终于答应听从医生安排。孩子的状态在网上进行睡眠测试中可见一斑，从晚上11点到凌晨12点半，再到半夜2点、半夜3点半，孩子一刻也不愿离开母亲。鼾症头走的是2个人的睡眠，即使重如千斤，有一种爱从最开始就无法放手。手术刻不容缓，为了安抚孩子能进手术室，医生拿出了棒棒糖和小跑车，孩子立马上钩。进了手术室，母亲和奶奶就在外面焦急等待。大人原本以为只是一般感冒引起的症状，差点酿成大祸。母亲和奶奶都后悔不已，好在手术很成功，孩子很快抱出病房，但还要医学观察6个小时，时刻注意孩子生命体征。医生也间隔2个小时就去检查一次，而这一晚孩子睡得格外香甜。有时候带来美梦的是温柔夜色，是星星，是月亮，更是医者仁心。术后第3天，孩子恢复得很好，医生也给孩子带来一个礼物。看着孩子的状态，母亲第一次露出微笑，奶奶也由先前的质疑变成了现在的喜笑颜开，背后是对现代医学的信任，也是对孩子无条件的爱护。孩子能快乐奔跑，又何尝不是所有父母的共同愿望？你听过最快的手术要多久？1分钟。小男孩因为吃花生突发支气管堵塞，呼吸几乎停止，还伴有高烧38.9度，这可急坏了所有人。关键是医院里竟然没有医生敢接诊，只能从省城请来黄医生。黄医生从业10几年，是取异物的专家。医生是找到了，但手术过程十分凶险，因为手术必须在1分钟之内完成，否则孩子就会脱氧窒息。父亲听完犹如晴天霹雳，孩子怎么就突然这样了？原来事出有因。据母亲描述，孩子在吃花生米时有些吵闹，被母亲当场骂了一句，孩子受到惊吓就被呛到了，母亲为此流出悔恨的泪水。医生到场立马安排手术，为了节约时间，医生打算省略内窥镜，直接肉眼观察夹取，用最快最简单有效的方式抢救孩子。准备好，倒计时开始。医生迅速将管钳塞入孩子喉咙，一边的窒息压力值也随时监测。由于孩子气管里的是熟花生，一夹就碎，一次只能夹出1点点，但是时间有限，这大大增加了夹取难度。好在黄医生经验丰富，找准目标，不一会儿又夹出1块。时间又过去了30秒，这时医生再次夹取出1块异物，左侧异物已经全部清空，但孩子依然呼吸不畅。医生突然才发现，孩子右侧堵塞更加严重，而且咽部有血。正当医生再次夹取右侧花生时，孩子嘴巴开始发黑，说明出现脱氧现象，血氧浓度急剧下降，让在场的医生都捏了一把汗。手术被迫中断，只能等孩子血氧提升才能进行2次夹取。麻醉时迅速实施供氧，当仪表上显示血氧平衡，医生再次开始手术。依然只有1分钟的时间，医生尽力查找剩下的异物，但是尝试几次都没有收获，很快时间就流失大半，只有不到20秒的时间了。这将是最为关键的1次夹取。就在最后一刻，最后的花生碎片夹取成功，来了，孩子终于得救了。母亲提着的心总算放了下来，她深深鞠躬，表示由衷的致谢。医生忙完还要赶回省城，一天到晚肚子还没有着落，所以天使也会疲惫，请多一份对医务工作者的理解。医生也告诫家长，3岁以下的孩子不能吃花生米，即便3岁以上的孩子也要让他安安静静的吃，不能惊吓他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光头医生一上班，人群中就会出现一位神秘的奶奶，只挂号不看病，时不时就会赞美一声：“你这医师好，挂号人好多呀。”医生一听，这熟悉的声音又是他。老奶奶就是一直盯着你，我的眼里只有你。她几个星期来一直如此，只要光头医生坐诊，她都会按时出现，甚至比医生来得更早。你可能认为他们之间有不可告人的秘密，事实上，老奶奶也是为了她的小孙子。小孙子因病住院，一直以来都是奶奶在照顾。那他的父母呢？难道没有父母，或者父母冷漠无情？第3次手术前，光头医生前去看望孩子，同时也看到了2个陌生的面孔。这2人从孩子住院开始，医生从来没有见过，原来他们就是孩子的父母，看起来十分疲惫和一脸冷漠的样子，对待自己的婆婆也无话可说。婆婆焦虑不安，而她的眼神里更是充满了嫌弃。崽子太小了，像我长得这么大，从来没看到一个小小的阑尾炎会发成这个样子。你婆天天都得唱，我只能说作为母亲，我心里很心寒。原来是奶奶给孩子吃了不干净的东西，引发了孩子阑尾炎。阑尾炎做了手术，又引发了肠梗阻。
又要做2次有关肠梗阻的造瘘手术。好在手术很成功，崽子很快就出了手术室，3个大人都围在孩子周围。试问天下，有哪位家长不爱护自己的孩子孙子？只是爱护的方式有所区别。针对母亲对待孩子和婆婆的态度，光头医生给出了批评教育，母亲也虚心接受。只是她也有她的难言之隐，母亲也是一名医务工作者，工作忙碌，她已经连续上了几个星期的夜班，才攒到几天的假期来看望孩子。光头医生也颇受感触，因为他也是医生，很能体会作为医生的痛处。他也因为工作忙碌，几乎没有时间陪伴孩子。父亲因为车祸去世，对母亲的孝顺也做得不够。说完，不禁两眼流出热泪。手术第2天，孩子父母又要赶赴战场，孩子似乎能感受到这份离别，开始痛哭起来。父母能感受孩子的伤痛，可孩子不能体会成年人的不易。该死的生活啊，让多少人在相聚又离别之间来回穿梭。希望孩子永远不要体会，也体会不到。可那怎么可能？生命就是一种轮回，你经历的，孩子也终将经历，只是希望这样的经历来得晚一些。